小和尚下山去砍柴，老和尚有交代，山下的女人是老婆，遇见了千万要躲开。阿弥陀来阿弥陀，来给你唱歌，今天转成了老和尚呀，你说该是佛。想来唱歌，最怕遇到寡妇婆。遇见了那个乡老，肩膀大人就像头。哎呀，笑死我！他不是阿敏哥跑台了，阿敏哥在想歌词，你晓得吗？那不就和尚唱歌怕寡妇吗？不乖，吃了要怕富，身不敢了呀，这调怎么唱的？你家不要了不心甘，陪你了上过滩，只要阿哥你心里好呀，唱啥都喜欢。只要不嫌我和尚，你唱来一唱，管他唱得好不好，妈妈尼姑伴身旁。尼姑来，为什么唱？尼姑来吧，老和尚啊，今天他唱得爽，只要老和尚你不生气呀，想咋就咋唱。和尚来到那玉峰山，遇到尼姑我最喜欢，管他两个都起诉，也要把他请来看。我晓得这个调了，和尚来到玉峰山，找尼姑陪伴，看你长得那光秃秃呀，越看越喜欢。我是花和尚，今天一风来玩耍，来找那姑娘。哎，看到花和尚，我又忘记给伴奏了，我也没有唱过。昨天我是唱的找不到伴奏。是啊，我根本不懂。你不信我老和尚，我就把你来开枪，管他唱得好不好。
洋洋。哎呀，没够词的，我觉得我唱不够词。这个老板子，你听我讲，你要跟得上。有的说那一个字呀，你莫要多想。这样五个字怎么唱？它有的有一个地方是少一个字的。